今天福尔的院子里加了一个新的轮胎，在这个树杈的位置。哇塞，太棒了！早上好，各位朋友们，大家早上，现在是早上的7点38分，猪猪出来了。哎，出来之后就开始享用小美味啦，开始吃竹子了。虽然这几天猪猪一大早出来就是开始先吃竹子。早上好，猪猪。早上好呀，真漂亮。乖乖吃饭哦，早上好。